们这边讲到这个在上行的成熟里面，一个人啊，他与基督之间那个关系啊，那是非常非常难得。因为大概在每一个时代，这个要花多少的这个时间，多少的这个工作，不知道能得着多少人啊，在相对的情形里面，这样的能与基督适应。我说的相对的情形，就是说这件事它很难有绝对。谁能在那里说我是绝对的与基督适应？谁能这样讲？我相信，如果李弟兄今天在这里，他也不在这里，对不对？那你说保罗呢？我相信连保罗在这里，他也不在这里，对不对？为什么？因为没有一个人在今生能够在属灵的事上达到我，这是主工作的律。那第二呢，你要知道，这个主不推翻他工作另外还有一个重要的点，就是身体的原则。任何一个人，若是他达到完美，就不需要再有基督的身体。对不对？这个，比方说，我们今天一个人在这里，我问你，就是你单个的肢体的存在，它有可能完美，对不对？但是能不能有任何一个人说，我就是一个眼珠在这边，所以这就是我的身体，对不对？这个眼珠就是啊，它再完美，它的视力再清晰透亮啊，它这个眼珠啊也再让你看起来这个精神饱满，它不能成为一个身体。对不对？这个它单是一个眼珠，它不能做任何事。说哦，这个眼珠不得了，这个眼珠是测量员，这个眼珠是神射手的眼珠，那你一个眼珠神射手看，对不对？那看你怎么神射手，对不对？这个所以你要知道，这个主啊，他的工作的原则是没有人可能推翻的。这也就是为什么在圣经里面很特别，你努力的想要去找一个完美的人新约是不可能的这个在旧约呢，旧约你要知道，这个旧约原则上，这个所有正面的这个男人都可以表征基督，但是即或是这样，你给我找一个人看是这么完美，无懈可击无可挑剔的，能够说这个表征基督没有。约瑟是我们看最完美的，约瑟几乎就是完美到，那其他人不能讲，因为其他人那个大卫就一塌糊涂，对不对？这个大卫，对吧？他也是够了不起，但是这个后面你看他这个到了后面是一塌糊涂，对不对？那摩西，对不对？最后他也有一个非常惨痛的失败，对不对？好，那第二，摩西急祸都是相对接近完美。可是你看摩西早年那个辉煌的，那个又丢脸的成绩，对不对？要辉煌，的确辉煌，3拳2脚就把人给打死了，对不对？但是从另一个角度来看，这绝对不能代表基督。幸亏那个不代表基督，如果这代表基督，那今天大概我们没有一个人能够坐在这里，大概我们都被埋到沙堆里去。好，那现在我觉得旧约里面有一个人勉强几乎接近完美，那就是约瑟。但是我告诉你，这个约瑟至少有一点还是完美，就是他在这个坐监的时候，他不就是跟九真山长吗？就讲说，哎呀，我实在是被冤枉了，你们出去一定要去跟法老讲为我平反一下。我问你这件事是不是出于主？绝对不是，因为如果是出于主就是说我不是说这件事是出于主，就是九正善长作奸，但是约瑟这个反应绝对不是出于主。如果是出于主的话，为什么九正善长出去之后，善长被砍头，九正官复原职，就把约瑟忘了呢？他们忘了，对不对？所以你要在这里学一个功课，就是这个主有他的时间。但有的时候我们在不够成熟的状态下，我们这个人难免会有躁动，难免会伸出我们的手来好像这个为自己做一点什么。结果呢，你要相信这个约瑟为什么后来又做2年的监呢？就是因为他在这件事上不够成熟，对不对？当他这样在这件事上有这样一个反应之后，我就说让你继续再做。对不对？那在事实上，这个年龄上也的确是一个表征。那个时候他还不到30岁，在旧约来讲，一个人成熟是30岁，对不对？这都在主的主宰里。好，那我讲这个意思，也就是说，主许可我们不可能在绝对里面有一种的完全，是因为这个我们今天只要主还没有来，我们都是这个有缺陷，对不对？这个第二呢，就是主要把我们摆在一个似乎在相对里面永远不满足的情形，使我们能够被迫认识基督身体的宝贵。好，
那但是我们要说，即或是这样，你要知道，一个人呐、这个写诗的人，他能从诗篇120篇一路走到这边132篇，你也要尊敬他，对不对呢？到这里的确看见有一个人，他是相当不简单，是有从自己说的。他的工作有没有果效呢？有，对不对？他的这个工作有没有一种的显出呢？都有。所以他在这里说，我有我的账，对不对？我也有了这个什么房卡，对不对？但是呢，他成熟显在哪里？显在即或他似乎有他的账目的时候，他知道主仍然不满，主仍然不满，对不对？所以他就说，我不进我的账，我也不愿意上我的床卡，对不对？弟兄姊妹，今天你可能有一个非常甜美的亲子牌，弟兄姊妹彼此相爱，对不对？大家在真理上，也追求，对不对？大家在侍奉上也热心，大家在这个彼此这个配搭上也觉得甜美。但是弟兄姊妹，难道你觉得因此就可以躺在这个亲子牌里面，在那里睡觉了吗？那主就说，对不起，我告诉你，这个亲子牌已经不再是我的居所，是你的账，对不对呢？因为我要什么？我盼望你能够再去开更多的亲子牌，对不对？这个主还没有来，我愿意更多的这个小孩在群里能够在那里成为与他同工的一个凭借的。因为我是举这个例子的时候好，那这边我们就看见这个至高的联合与基督同力那我是重复过好几次，在这边给你看见一个人，他首先是与基督同苦难，再来呢就是与基督同漂泊。弟兄姊妹，你要知道，一个不愿意同苦难的人，他是不愿意，绝不可能把自己甘心的摆在那个同漂泊的过程中。那说我看不出大卫有什么苦难呢？对不对？我上次已经说过，到大卫写这篇诗的时候，他已经就着外面来讲功成名就，该建立的国也建立了，该有王宫也有王宫了。这个尼迪翁就是曾经有一篇在主工人性格里讲到这个受苦的心智，懂不懂？他说一个为主做工的人，不一定在主的主宰底下，不一定你这一生真的都会去受到苦。但是你必须是一个有受苦心智的人，懂不懂？一个在受苦里的人不一定有受苦的心智，主不要这样，对不对？你天天受苦，你没有受苦的心智，所以呢，你天天受苦，你天天埋怨，你天天受苦，你天天盼望挣脱这个苦难的环境，主不会要这样的，对不对？这个你一定要讲说，受苦不能成全，对不对？乃是当你在苦难的里面遇见基督，他才能叫你得成熟。阿门。另外那个事情，他讲说，这个主要我们乃是要叫我们成为一个有受苦心智的人。阿门。这件事绝对没有你想的这么简单，懂不懂？什么叫受苦的心智？就是说我随时准备好，把自己送到苦难里去。那这件事不简单，绝对没有你想的这么简单。你现在在安逸里面，你都可以这么讲。但是弟兄们，这个你真正来面对这件事的时候，他没有那么简单，他绝对没有这么简单，这个所以呢，你不用讲说，主真正要使用要得主的人，乃是一个有受苦心智的，对不对？心智也就是说，主我愿意完全把自己交在你的手里，我也随时预备好，对不对？你要怎么来带领我？你要怎么来变动我的环境？你要怎么来在我整个的这个人生的过程中来重新规划。我们不是有一首一定用诗歌吗？这个我其实老实说，我以后这段也常常唱。什么？神你正在什么重排我的？神你正在重排我的前途，你也正在拆毁我的建筑。你懂不懂？神你正在重排我的前途，对不对？我已经准备好，我这一生前面大概就是这样。但是呢，有一天神你会发现，哇，他整个在重新排我的前途，这是前提。第二呢，我还没看完前途，我回头看不得了，连我所有的建筑主也在同时拆毁，可不可怕？你们没有反应？不懂，有的你在讲什么？我再讲一遍神你正在重排我的前途，对不对？重排我的前途，神你正在重排我的前途。神重排的意思也就是说，连好像是原来神
他呼召你，或者要你做，似乎有一点神的感觉。他不是要来玩弄，他要你学一件事，你这一生永远只有他自己做你的活祭，阿门，对不对？亚伯拉罕就是这么跟随主，对不对？好，第二呢，好，那你说好吧，前途既然重排，就让你排吧。你这话还没讲完，忽然听你背后听你干嘛没听过吗？这个拆除大队在那里不知道敲什么东西啊！你左看看傅志豪，后面没事嘛；再右看陈立文，他后面也没事。那要不看他们两个看着你脸色铁青，一直不敢讲啊，指着你后面，弟兄，你这怎么回事？你回头看啊，原来啊，我那些引以为傲、引以得意、引以为可夸的建筑，这个正在拆毁。阿门，对。阿门。大家到底懂不懂这个？阿门。不简单啊，这个不简单。这就是这个在这里我们所说跟随主的过程。好，那在这边我们看一下，这个说耶和华全体纪念大卫，纪念他所受的一切苦难，这是我们刚刚说的，对不对？这个你不一定真正被摆到一个缺衣、缺食、缺床、缺什么的这个苦难，但是呢，你有一种受苦的心智，对不对？这种受苦的心智就叫主在你的里面得着一个属灵的空间，把他所这个经历的这个苦难摆到你的里面，你能够成为一个体会他苦难，你能够成为一个同情他苦难。有的时候我们都会被我们的自怜充满，我们根本听不进去，根本也容纳不下更多从主来他心头那个感觉，对不对？好，那在这边就是说，纪念他所受的一切苦难，他怎样向耶和华起誓，向雅各的大能者许愿。这上次我花非常多时间讲这个，对不对？这段是非常宝贵的一段，对不对？这个我们要向耶和华起誓，因为他是我是，对不对？这个我们很多的是因着认识他是我是，我们就对他有把握，对不对？但是弟兄姊妹，对他的所事来起誓的人有多少也向雅各的大能者来许愿，对不对？我们愿意来取用他的所事，他是我是，对不对？太丰富了，太宝贝了，对不对？我遇到任何的困难，遇到任何的缺乏，我只要来向着他祷告，感谢他在他一切的所事里都应付我的问题。弟兄姊妹，这里你要看见，当你这样来支取他一切在我是里的丰富的，这个你愿不愿意进一步在这里说，我也要向雅各的大能者来许愿，对不对？这是一个不简单的挑战，对不对？那我问你，耶和华说我是，雅各的大能者是什么意思？就是这位我是的耶和华，当他这样丰富足足来应付你的需要的时候，他就进来就说，那进一步你有没有考虑到我的需要？对不对？我是雅各的大能者，什么意思呢？我说我不懂，那我就请你回去读创世纪28章，一路读下去，对不对？你懂？哦哟，这个雅各的大能者是什么呢？这个耶和华说我是，就啪，一直给你，要什么给你，一直建筑，一直给你。对，雅各大能者是什么？就拿起斧头、锤头、榔头，乒乓这样，把你所有在那里，你所拥有的，你所保爱的，你所不肯放手的，你所等等，甚至你觉得是从主来的，噼啪全部成。我问你嘛，雅各在拉班家里面，懂了，他自以为聪明，就是在池子旁边，那这里播这个杨什么树，杨柳树还是什么树，我忘记了那个白杨什么树，柳树是什么树？不知道反正你播那个树插在水里，然后就叫羊在那里交配。还天下真有这种优生学啊！你今天你在水边插几根树枝剥了皮，你去叫羊交配看会不会这好的羊能生出好？这是活见鬼！知不知道我在讲什么？对不对？懂了？他还真以为是他的聪明，懂了？叫拉班手中的那些好羊全部归到他手中，他还真以为。直到有一天，主在他身上噼啪对付到他过亚伯渡口的时候，他就谦卑下来。他知道他人生到了绝境，他就完全服下来向主说：“主啊，我不配，懂了？我不配，对不对？我离开家的时候，我孤家寡人一个人，现在我要过日子，你看我在这里有2大队。”他就在主面前谦卑的承认，这是我不配，这都是你的怜悯和恩典。阿门。对不对？
好，所以这边啊，他就认识我，感谢主。我在这里要经历有一位叫做雅各的大能者，对不对？这个他为什么要在你身上这么狠、这么绝、这么厉害、不留情的来啊，拆毁？因为若不是这样，所有在我们的这个建筑里面，就不知道要带进多少那些难以分辨的掺杂。多么我说难以分辨，那灵跟肉体是难以分辨，非常难分辨。灵跟魂是难以分辨，对不对呢？这个许多的时候，我们若不是经历这样神的拆毁，懂吗？没有这样拆毁，你很难学这个功课。到最后，你难以分辨，到底我这样做是出于主还是不属于主？到底我这样做的结果是能够有主那个神圣的成分在里面，还是都是我天然的肉体？对不对？那你这么难分辨主，那主就说：“我拆给你看，所有能被拆毁的都不是出于我。”所有经不过我拆毁，都表示不能永存。我告诉你，弟兄姊妹，这种功课大概也是要学一辈子。我不相信一个人像你们今天这么年轻，就是不可能的事，不可能，对不对？这不知道经过多少，那你这个人个性越强，主真的要用，主很难用个性柔弱，没有个性，主很难。你去看圣经中，保罗的个性多强，彼得个性多强，约翰个性多强，有3大头号使徒。懂了，约翰不是那个雷子吗？懂了，那他就来了，那个雷就噼啪都来了，对不对？那彼得个性多强，对不对？那保罗都不得了，他走到哪里，那个灾难就带到哪里，就逼迫造祸，对不对？好，那现在我就说，但是感谢主，到最后主要用是这3个，其他的几个使徒好像就几乎见不到。那我再不客气的说，像倪弟兄、李弟兄这些人，你们虽然对他们不认识。但是总听闻过不少，对不对？我们弟兄们说他们，你认为倪弟兄、李弟兄这些人是个性柔弱、没有主张，对不对？天天这个很胆怯、很畏缩的人，绝对不是。那李弟兄，那我至少比你们认识，他那个个性真强，真强。弟兄们，你不是这样的个性，主还真的不能用。不要说主不能用，连撒旦都不能用。你不要再讲那个懒惰。那篇里面，我记得应该有这么一句话：好懒惰的人不要说在神手中没有用，连撒旦都讨厌他，搞你没办法。看到没有？但是问题在于，你这个性这么强的人，你进到教会中，真麻烦，真麻烦，懂了？因为你这么强，主很难在你身上出来。因为你这么强，主很难借着你从你身上得着出口。你看这个难办不难？真麻烦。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讲到后面这一段的时候，他有一个认识，我是要向雅各的大能者来许愿，对不对？那雅各的大能者，他有什么大能？他的能大到什么地步被称为大能呢？告诉你雅各的大能者，那个大能是什么？其实简单说，就是死而复活的大能，叫你经历生命的变化。懂吗？这个大能叫你死，弟兄们，像你们这些年轻人，从小到大，我告诉你，有什么人真叫你死？没那么简单，没那么简单，对不对？我们常常外面人家说久仰，我说没有，哪里，这都是说给人家好听的。等到有些人陈建文最笨。你这今天讲的什么乱讲一通？你马上就生气，不会生气，赶快说会。陈建文是很温和的一个人，当然因为我们熟，我就牺牲，负责好。我们是单独牺牲他，不然大家以为我真的在讲他，我是负责好，对不对？我们不是常常很谦虚吗？我不聪明了，其实我笨了，聪明讲的跟真的一样，对不对？但是你自己讲，等到有一天你把一件事做得不好。负责弟兄们说：“你怎么这么还没说笨这个字？你怎么这么糊涂？”对了，我们在休息的教会里，我们敬畏前面弟兄，对，我们也不敢怎么样，对不对？但是我们这2个手拳头都握起来，不是准备打架，是我下次证明给你看。对不对？他为什么不说对？他还是说对。我才不相信了，姊妹们，为什么不讲话？对不对？马
全部都握起来，对不对？连那个指头咔咔咔声音都出来了。然后我们是不敢去打架，觉得哇奋发图强。我下次这话当然也不敢讲出来，意思就是下次证明。你看我们这个人啊，不简单啊，都不简单啊，对不对？我有同学是很有能力的人啊。没有，在这里就这么讲。那你说跟你在这里这么问我也一样，哎呦哪里。我要等你回去，如果你舅舅啊，哎呀，宣你一顿的。你说你还说，哎呦，这个，那你就不是威龙，你也不是年轻人嘛。年轻人他不是这个样子，他不能，他也不可能成为这个样子。那如果他果然是这个样子，他有病。对。我就讲过，李庸自己讲过，他的野心是要的，但是他说他没有见过一个年轻人没有野心的。他真的一个年轻人没有野心是不正常的。在世界里，你需要你的野心，但是对不起，到教会中，我们要有属灵的建造你的野心。但是讲这一句话，你野心就真的像我上次讲那个蒸发，这空气去蒸发，哇，那你这个保证一定不是真野心，那你一定是有一个有病的野心，对不对呢？哎，阿门不阿门？阿门。没有问题。但是你就懂我现在在讲这个大能，雅各的大能者，懂吗？雅各的大能者，那你就看这个大能在雅各身上是怎么发挥的。对不对？这个大能在雅各身上是怎么发挥？就叫他一次被了解，到最后这个人完全成为一个特效。哇！我问你，除了神之外，谁有这个本领？谁能？他哥哥以扫打不过他，他老爸更不是他的对手，完全不是。他老爸跟以扫那真是完全不是对手，对不对？然后他舅舅拉班够狠的了，够厉害的，有把雅各置之于死吗？那雅各呢？真是我跟你讲，那真是人来疯啊，对不对？遇强则强，对不对？遇到以扫他已经够强了，对不对？遇到他爸也够强，那胆子多大？他敢骗他爸爸，对不对？这个然后遇到拉班，他加倍的强，你强，我更强。这么强的一个人，什么到最后叫他能够完全服下？就是雅各的大能者，那是一个死的大能。是，到了那个雅各那边呢，就不是装死了。许多时候我们装死，觉得侍奉一垮，或者什么意思什么，回家不去，或者躺在床上别人就来看望接吻治好你快我死了。我跟你讲，这个死有的时候真到一个连你自己都被骗。我刚想爱主的时候很不稳定，非常火热，而且近乎狂热。但是我可以上1分钟在会所。哎呀，很喜乐，在位置说话，回到家就躺在床上，那真死了，连我自己都以为我真死了，死到完全躺平啊，你知道吗？然后我还记得我哥哥就到我的床旁边来安慰我，来鼓舞我，讲，你还好吧？不好，那你哪死了？他唱诗歌给我听，我讲那个死啊，我跟你讲都是假死，连我自己都相信我的死了，骗人的。对不对？等到下马上下一个指路或者什么又马上一骨碌就从这个床上弹起来继续干，哪那么简单？对不对？好，但是弟兄姊妹，凡是带到死里，就真正的基督的死里的那样一个死，谁能叫他复活呢？我问你，当主耶稣在十字架上被钉死，然后呢，他走到阴间去，谁能叫这样一个被钉死埋葬下阴间的人复活？阿门。太空梭吗？原子弹吗？没有，不可能嘛！核子动能的发电厂嘛，这根本不是这个境界的东西，对不对？所以圣经说，神叫我们的主从死里复活，那是什么？那就是复活的大能。当他经过这样一个死而进到复活之后，所有他身上神所造那些天然的东西都被拔高到复活的里面，而从人性被拔高到神性。对不对？这个时候从你身上所有的一切所出的一切，他才能来这个为神的建造，对不对？这是谁能做的？雅各的大能者。我刚刚还没讲姊妹，你们姊妹听我讲这些，听得这么开心，不要讲了，算了，大家心里有数就好啊。好，我今天信息不会长啊。
这个我等下稍微再记一记。所以他说我必不进我的帐，对不对？也不上我的床榻，我不容我的眼睛睡觉，也不容我的眼皮打盹。因为什么？你有没有印象？在前面这个121篇第4节也提到这个原则，但是在那里他不是说我就是写诗的这个，在那里是说我们的神。记不记得？我们可以翻到前面，我读给你听啊。121篇第4节，121篇第4节，他说：“看哪，保护以色列的也不打盹，也不睡觉。”你看这个话是不是前后呼应啊？那里是在说我们的神，他是一个怎样？他是保护以色列，对不对？他怎么来保护呢？这里说他不打盹，他也不睡觉，对不对？感谢主，这是上行诗的开始。但是若是你一辈子这样经历，你就很差劲，表示你一点没有上行，懂吗？直到这个132篇，还是又来一遍，看那保护以色列的，他也不打盹，也不睡觉，那就表示你一点都没有上行，你是很差劲，完全没有经历，对不对？到了这个132篇，感谢主，第一个讲这个话的人转了，不是神来讲，是人来讲。第二个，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个话的讲法也转？懂不懂？在121篇是先说什么？先说打盹，再讲什么？睡觉。到了这个132篇，他倒过了，他先说睡觉，再说打盹。你看圣经是不是这个意思？圣经是不是这个意思？那我们如果一般读管他的都一样，这个打盹睡觉还不是都一样，对不对？这个不一样。圣经中很多这些点，你如果是仔细的去思考，它都是有它的讲究。我问你，这个人睡觉是在什么时候睡？晚上，对不对？那人打盹都在什么时候？白天嘛，对不对？你白天在你就叫打盹，对不对？那晚上呢叫睡觉，行不行？所以睡觉是连于晚上，懂不懂？打盹是连于白天，这大家清楚吧？你要知道，这个在121篇上行诗章刚开始的时候，换句话也就是说，它是在一个次序是什么？是先在白天，然后在晚上。然后到这个132篇，它的次序换了，是先晚上再白天。你说这是什么意思？你为什么刘哥你要一直讲这个点？我要提的点就是说，在一个这个神正常工作的情形，你看在这个创世纪一开始，它是先有晚上，再有早晨。很特别，完全是我们今天观念相反。在我们今天旧造有一个观念，先白天再晚上。我们一天的算法是先白天，所以早晨感谢又是一天的开始，太晚了。犹太人的历法不是这样算，犹太人历法是傍晚开始。懂不懂？我们今天叫做10月8号，在犹太人来讲6点过已经是10月9号。他们的历法是照创世纪1章那个原则定，是先有晚上，再有早晨。对不对？那个讲的有晚上有早晨，这是头一日，让神就怎么做工怎么做工，对不对？好，有晚上有早晨，这是第二日，神就怎么做工怎么做工，一路做到这个第6日，对不对？那神整个的工作就带到安息的里面。换句话说，弟兄姊妹，这个正确在一个正常情形，这个上行它不应该是从白天到晚上，那不叫上行。对不对？上行是什么？上行就是我从晚上一直的出来，进到白天的里面。所以你知道，今天这个物质的范围也一样，对不对？还是有白天有晚上。但李丢有一次在这个他信息一个发表非常棒，创世纪应该也是。他说感谢这个照着属灵的经历，也照着这个神在这个新造人的工作原则。他说这个今天我们一直是在有晚上有早晨的循环，但是呢，你若是一个正确的人。我跟你讲，你的晚上会越来越短，你的白天会越来越长，懂不懂？直到了这个勇士的时候，在新耶路撒冷就不再有黑夜。你们觉得这太美妙了？你看，这是不是太值得我们期待了？对不对？但是你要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意思也就是说，在我们的生命的成长的过程中，所有消极的事物要被神圣的生命不断的吞噬。不断的驱逐，不只是在外面物质的环境，包括在那里面的属灵的光景。今天我们都要承认，在我们的年轻人的这个属灵经里面，我们实在有的时候也经历白天早晨，但是呢，大部分的时候我们常常不知不觉还是黑夜，而是说属灵上，对不对？那今天一天白天你都在上班，对不对？你上班的时候，你这个人里面一直觉得都是这么的发光吗？
都是这么的有主如同日头一样与你同在吗？那就不简单，对不对嘛？这是我们今天的光景。那你说怎么办呢？你要长啊，你要不断的长啊，对不对？在生命里不断的长啊，对不对嘛？这个生命越长，感谢主，在你属灵的生活里，属灵经历，我不是说外面物质的，属灵的经历里面，你会发现黑夜越来越少，黑夜越来越短，白昼越来越长，白昼越来越多，懂吗？像比方说我母亲，我现在跟她住在一起，我说过没有完美，包括我母亲也一样，但是我真觉得感谢主，看到一个年长的子女，我真要见证。他的白昼比我们长多。照理说他的年龄，对不对？他这个应该是在肉身上是越来越衰，这是真的，没办法，对不对？再者，他现在常常白天也是坐那里动不动就打盹，我怎么变成这个样子？我说妈，你这是正常的，你年纪大了，因为坐在那里不动，他就打盹。他虽然没有别的兴趣，什么都不懂，他除了天天有人来找他交通接触人，他剩下时间就是读书报。你懂吗？他只求一件事，主，他因为眼睛前一阵子不好，动了手术，他只求一件事，主，让我的眼睛能够读书。他连电视也不看，报纸什么几乎都不大看，他就是渴慕读书报。他说整天这不是读书读的话，就是在那里接触人，帮助人。弟兄姊妹，他的白天真多啊！他的白天真长啊！你懂吗？好像等到他要去帮助什么人的时候，他也不需要去预备什么。那个恩典的东西就自然而然涌流出来，完全都是勉强，懂吗？所以感谢主，这的确是一个让我们羡慕的一个上行的老人啊！这叫有晚上有早晨，有晚上有早晨，有晚上有早晨，懂吗？在这个诗篇一开始的时候，是先有早上有晚上，有神在那里，对不对？保护以色列不打盹。也不睡觉，那就是说为什么？因为那时候我们不老练，我们只是在上行的起头，所以我们完全是在一个堕落旧造的日夜的次序。你看到了后面，这个次序就换了。你有没有注意到？像这次我们读的摩西他们上山嘛，圣经就不是说40夜40昼，是说40昼40夜。懂不懂？那个开头的原则它被推翻了，那不是一个正确的、正常的情形，清不清楚？好，那我再说，这个今天这个神被迫，为着什么？为着来拯救我们，为着来制作我们，懂吗？在上行的起头，被迫来在我们日夜的顺序。所以他说，那保护以色列不打盹，也不避免，懂吗？但是神不愿意，永远就是这样，懂吗？天天你就是白天晚上，白天晚上，搞你这种人有什么希望？终于把你搞到白天了，然后过2个，你又没变了，你又好吧，你又到晚上，然后你让我再来搞你，就像现在我们常讲，参加特会有什么用？每次到特会，就火了发高发热发电，然后过了2天上班，又没了，这叫有白天有晚上。懂不懂？对不对？那如果我们一生就是这么活，你活着有什么指望？所以有人参加特会到这个也不想参加嘛，那特会有什么用？反正到这个还不是都一样，还不用等明年了，还不用等下周，明天我就又没了。所以不是特会有用没用，是你的律有问题，对不对？所以感谢主，在这里我们觉得非常实惠。这个诗人他一路走，经过这么多神在他身上这个厉害的工作，到最后感谢主，这回不是神来说，这回是他来说，然后这回的次序倒过来了，他说我要为你寻居所，对不对？这个为了寻得你的居所，主啊，我不容我的眼睛睡觉，不容我的眼皮打盹。你看在这里，一个要为着神的居所而来一同有苦难的人，首先你要看见他身上那个属灵的经历的顺序要被颠倒过来，他成为一个有晚上有早晨的人。表面看你说有什么不一样？早晨晚上早晨不是都一样？我跟你讲，在经历里他是不一样，对不对？一个幼嫩的人他是有白天，但是白天晚上他就开始很无奈，是无奈，懂不懂？也无力了。
只好活在旧造里。他想挣，他想脱也脱不开，他没有力气，懂吗？那只好无奈无力的活到那个旧造的律变成晚上。但是一个老练的人，懂吗？他即或有晚上，但是他不会无奈无力的，只好活在。他是靠着主的佛，他就从黑夜里面冲出来，对不对？而进到白天里去。这完全是不一样，对不对？感谢主啊！所以这里讲说，我不容我的眼睛睡觉，也不容我的眼皮打盹。弟兄们，当我们慢慢有这样一种经历了，等等这种的日夜的顺序，有一种的这个重新的这样一种的建立的时候，我们就真正能够成为一个为着神的居所而来可以一同有份与他这里所说的什么同苦难，而并且同漂流。我们今天也是一样，我这样也讲，本来没有讲，准备讲太长，也讲了不少。我们有点祷告，好吧？得着我们。虽然我们今天不可避免还是会经历黑夜，这是不可避免的。但是呢，我们愿意成为一个在复活里吞灭黑夜的人。好，这个。